大家好，我是阿俊。今天我们来看《密子的洋装店》第十一期的故事。上一期结尾，密子和周防的传闻闹得沸沸扬扬，说他包养了周防。这些话在密子的心里插了一把刀，可他却无力反驳，觉得这该是自己的报应。邻居大叔正准备问密子时，密子赶紧跑回了家里。他来到周防工作的二楼，关上那扇门窗，然后转身走向了周防。他从身后抱住了这个他深爱的男人，而周防也停下了手里的活，转头揽密子入怀。两人就这样深深地抱住彼此。やめましょうか。誰にどんなこと言われたかって耐えられますよって。虽然密子这么说，但这晚的霹雳还是来了。只是密子没有想到的是，大家跟商量好了似的，今晚都陆陆续续赶来家里，对他开始了一场爱的审判。川本的弟弟拿出哥哥的遗照，问密子对得起自己离世的哥哥吗？邻居顺便补充，还有密子的父亲，父亲是一个痛恨扭曲是非的人，而现在他最爱的女儿密子竟然做了包养别人丈夫的事情，这让父亲在九泉之下如何长眠？舅舅也说，密子从19岁开始那么努力开店，走到今天何其不易，可居然会为了一个男人毁掉店和自己。而他们不知道的是，这些话让隔壁三个女儿都听了进去，他们一脸的担心。接着有人说，密子有想过周防妻子的感受吗？密子只是说，他自己真的很对不起周防的妻子，他遭受着大家的批评和劝解，也知道自己罪孽深重，可是他坚定地说，他还是想让周防留在店里工作，即使他是个无可救药的罪人，但他不会让他的店和他爱的人受到一点伤害，他会负担周防和周防一家的生活，哪怕大家不原谅他也会这么做。母亲对密子说，你即使不顾自己，可你的三个孩子要承受别人的指指点点，那孩子岂不是很可怜？就在这时，三个孩子出现在大家面前。うちのお母ちゃんは絶対に間違えたことせえへん。お母ちゃん許しちゃってください。お願いします。密子孩子这一做法让在场所有人泪目，大家再也没有任何怨言和指责，而周防从此就像这个家里的一员，把密子孩子当成自己孩子生活在一起。可事情远远没有眼前想的那么简单。这天优子出门以后，就看见两个孩子趴在自家院里偷看，而当优子问他们在干嘛时，そっちこそ何もしよって返せ父ちゃんも返せ。优子看见他们离开以后，只能默默地起身，而回来的密子并没有发觉刚刚发生的一切。优子看着一脸幸福的母亲，他选择了沉默。而这天密子带周防来到了一个新店，这是他为周防开的一家店，他高兴地说，周防梦想拥有这家店，而他帮他实现了这个梦想。可是密子却看见周防脸上并不是很开心的样子，于是他伤心地离开。出门以后，他看着这家店的招牌，想到自己第一次开店的时候，他才恍然大悟。这时周防也跟了出来，密子说他不是帮周防实现梦想，而是剥夺了一个人的梦想，更何况不是靠自己，而是用一个女人的钱开的店，所以才会让周防不开心。可周防说不是，他反而很感谢密子为自己所做的一切。可密子明白自己根本无法让周防得到应有的幸福，他难过了起来。周防再次抱住密子说，我也没存在。而那晚密子是第一次也是最后一次在外过夜，两人那晚聊了好久好久。第二天两人签订了一份合同，现在这家店相当于是周防借钱买的，他将在以后每个月还给密子一笔钱。密子说这钱以后会让松下惠过来收。两人再次拥抱，他们深知这是最后一次见面，也感谢对方带给彼此这短暂的幸福。さよなら。さよなら。这段不被世人认可的爱情，密子终究是放下了。他回家看见自己的三个孩子躺在他们中间，他知道眼前的这一切也将是他一生守护的宝贝。时间转瞬即逝，十年已经过去，现在的密子不仅生意越来越成功，而且还举办自己
个人小店的第一次服装秀，店里每件衣服都体现了这个时代的时尚气息，而蜜子的三个女儿也都长成了大姑娘。大女儿优子17岁，不仅长得漂亮还有气质，并且画得一手好画。二女儿直子今年15岁了，可依然跟小时候一样是个女汉子，但也爱好画画，因为她什么都喜欢跟姐姐比较。三女儿聪子11岁了，一个憨憨又可爱的女生，打得一手好网球。可三个女儿现在正处于青春期，目前成了蜜子最头疼的问题。好久不见的北村今天又再次来祝贺蜜子开办服装秀，不过蜜子很不待见这个男人。自从北村诬陷造谣蜜子和周防串通骗取钱财的事情后，蜜子每次见到都会说北村是个撒谎精。然而北村一点不在乎蜜子说自己什么，反而蜜子的女儿们看到北村的时候面露喜色，就连妈妈都叫不动的大女儿一听北村就赶忙下楼。北村就带着他们去附近的餐厅吃蛋糕，顺便问问孩子们的学业。优子说自己要考东京的美术大学，而直子说自己想当一个职业画家。北村就问道，你们不想继承你们母亲的店吗？这时的孩子绝对齐心，それだけは嫌や。不寂寞。优子不想像母亲一样全年无假期的工作，那样过一辈子自己死也不要。全程没有说话的聪子只盯着北村面前的蛋糕，顺便弱弱地问了一句，もう食べんけ。接着就是一顿哄抢，姐妹几个又吵了起来。三人把北村又架回了家里，虽然北村每次都在推辞，但他其实每隔三个月都会来家蹭饭，顺便在家喝点小酒，夸夸千代的手艺，完全不把自己当外人。大家把北村送出了门，蜜子得到了短暂的休息之后起来，依旧坐在裁缝机前准备工作。而今年他已经41岁，可他觉得这个时候才是他人生的开始。曾经那么贪睡的蜜子现在也开始每天六点起来，让他不由感叹人的岁数果然不是白长的。然后叫醒三个女儿起床上学，外婆照顾他们三个吃完早饭，顺便叮嘱不爱穿袜子的聪子把袜子一定穿上。优子出门前告诉蜜子，今天自己的美术老师会来店里做衣服，让母亲一定不要对老师失礼。然后三个孩子就陆陆续续地出门上学了。可聪子依旧不穿袜子，真是一个早上就操碎了老母亲的心。下午美术老师在量完衣服的时候跟蜜子闲聊，老师问蜜子一定很期待优子的将来，蜜子说她只希望女儿能做自己喜欢的事儿。但老师告诉蜜子，画画这条路非常的艰辛，不是光靠一点才华和努力就能办得到。老师这时也严肃了起来，诉说现在的优子根本没有那样的决心。虽说孩子想去念美术大学，也看着心意很坚决，可优子根本还没想到要靠画画来糊口的地步。老师的话让蜜子明白女儿现在的状态，于是等优子放学回来，他把优子叫到房间，问优子真的想念美术大学吗，并且为什么想去念。优子回答因为喜欢，并且画画是他学的众多才艺当中得奖最多的一项，所以他想自己应该是有这方面的才能吧。而蜜子坚定地问女儿是不是决心的想考，要当真正的画家应该明白并不是那么容易的事，在得到真正的肯定之前必须要有决心去承受贫穷和辛苦，能活着得到肯定还算好，有很多人到死都没有得到肯定。要自分で考え。优子一直委屈地在房间哭泣。就从这天开始，优子一直不肯跟母亲说话。可他不明白的是，蜜子虽然是一个严厉的母亲，但他其实就在等女儿一句话或者一个行动。他觉得有决心的人根本不会因为别人的反对而停止，反之因为别人的意见而阻止的梦想，那根本就不是梦想。而优子这天回来莫名其妙走到蜜子面前，うちはお母ちゃんの後なんか死んでも継げへんよってな。蜜子一脸蒙圈，果然优子根本不懂母亲的心。当一个母亲看见三个孩子的成绩单是什么反应，二女儿直子的成绩单那是除了想象力和创造力满分其他没眼看，而大女儿优子的成绩单那是几乎门门满分，而且她想考美术大学的日子就在后天，可她依旧没有决心去考试，
整日还因为母亲的一句话在钻牛角尖。蜜子虽说嘴硬，但她也在等女儿的决心和主动，她明白这时不能心软。再看三女儿聪子的成绩单，果然聪子并不是大家想象的那么聪明，一个头脑简单四肢发达的孩子。夜里蜜子在店里还在工作时，躺在床上的优子想了又想，还是决定下去问问母亲，她到底该怎么办才好。她已经不知道自己到底应该怎么做了，母亲突然的一句不准考让她彻底不知所措。今晚都哪里去了呀？哪里呢？自分がどうなりたいかやろ。母亲的态度让优子开始崩溃大哭，甚至坐到了天亮。早上外婆准备好东西，悄悄走到房间让优子赶紧去考，说蜜子那边她回去说。其实蜜子也在等女儿义无反顾的前去。侄子问起姐姐去了吗，听见外婆说去考了，她才松了一口气。这个打到大的妹妹虽然嘴硬，但内心很担心姐姐。而蜜子这边其实很开心女儿已经去了，可是他们不知道的是优子根本没去。优子反而是给北村打了个电话，然后来到商会找了北村。北村准备了饮料寿司给优子，也祝贺他顺利的高中毕业，顺便问他为什么没去考试。他只是一句妈妈不准他考。北村告诉优子，你的母亲想必并不是反对你去念美术大学。而优子说他很明白母亲其实就是不原谅他没有决心当画家这点。其实他通过慎重的思考以后发现自己其实并不是想当画家，只是因为自己从小只要画画就会得到母亲的称赞，因此他就不断的画贴在房间，也以为去念美术大学就能得到母亲的称赞，事实是并没有。北村明白了优子的意思，告诉优子，如果你想得到你母亲的肯定，那你就去继承你母亲的洋裁店，我想他应该会很开心。虽然他嘴上说着不想，可就在北村把他送回来的那晚，考虑再三，最终还是去了当地的洋裁专业学校。在女儿毕业的这天，蜜子送了孩子们每人一份毕业礼物，聪子只收到一双新鞋就高兴不已，侄子收到一个小小的红色包包更是开心，可他也好奇母亲送了姐姐什么，而优子却收到了母亲一个很贵的皮包。侄子看见姐姐的礼物那么好，他难过的扔掉了自己手里的包。也就从这天开始，侄子变得处处要跟姐姐作对。这天优子准备去学校，外婆只是一句辛苦了，侄子就在旁边碎碎念，仕事してるわけじゃん、学校行ってるだけやん。外婆说姐姐是将来要继承这家店的人，这话引得侄子更不开心。而优子虽不知是不是真心继承这家店，可是听见大家到处的称赞，他心里很是开心。侄子看见姐姐出门就有人夸奖，于是也跟在姐姐屁股后面出门，可是并没有人称赞自己。反观聪子不但不在乎这些，依旧神经大条的他上学连鞋都能穿反，引得邻居大笑，蜜子真是无奈之极。这天又是一年一度的山车节，也就是在这天，优子说有话对母亲说。优子跟蜜子说自己现在的老师提议让自己去东京念书，以他的才华留在大阪太可惜了，并且他把自己的设计稿寄到了东京，看自己是不是真的可以。而那位老师说优子很有才华，让他一定要去东京，大家都夸赞起了优子，并且蜜子看了优子的设计图。お母ちゃん、うちは今度こそ本気です。東京を行かしてください。这次蜜子没有反对，他明白那样的恳求是下了多大的决心，也是多么的迫切。转天在优子即将离开的时候，他叮嘱妹妹们要懂事多帮帮母亲，而这时只有聪子一人认真在听。优子也说自己会背负这家店的生意，让妹妹们好好去走自己想走的路。聪子说自己一定会成为很棒的网球选手，而优子也告诉侄子一定努力要成为一个很棒的画家。可侄子根本不搭理姐姐的话，就在优子要离开的时候，发现自己的皮包放在了托运行李里了。大家正在找代替包包的时候，松下惠随手拿来了侄子的包包，于是蜜子并未多想的让优子背起了妹妹的包。可就在这时，うちの、何すんだ、このバッグはうちの。于是又在一场大战中，蜜子重新给找了一个手提包送优子离开，而侄子则是抱着自己的小红包放声大哭。生活就是鸡毛一地捡起来继续，
优子今年已经20岁了，刚从东京放假回来，就操着一口东京口音跟家人聊天，这让妹妹直子觉得姐姐真是作。两个人又因为这个差点吵起来，一旁的蜜子赶紧呵斥打住，转移话题说直子这次画画又得了一个大奖。直子赶紧补了一句，是曾经姐姐梦想的一个奖杯，这让优子瞬间脸上失去了笑容，心里的嫉妒油然而生。而在一旁的大家都夸蜜子的孩子个个出息，蜜子虽然嘴上连连否认，可心里也是很欣慰。现在的优子俨然是个东京女孩，而且看见母亲对客户那么客气的时候，跑来跟母亲说自己的老师说过不用对客户太客气，一个好的洋裁师应该对自己的职业感到自豪，这让蜜子疑惑了。最近女儿不管在设计风格上还是在闲聊当中，张口闭口就是这个圆口老师，外婆千代甚至开始有点脑补幻想自己的外孙女儿会不会是喜欢上这个老师了。可蜜子觉得不太可能，自己的女儿只不过是去了几天东京而已，虽然看着不太土了，不过还是跟土豆差不多，一个成熟的东京老师怎么可能会看上自己的女儿。こんなことないで、ゆう子は身内の欲目。蜜子让母亲千代别操心了，优子盯着妹妹得奖的画，直夸直子果然很有才华，让她继续努力当好一个画家。直子不高兴地说，姐姐一个半途而废的人干嘛跑来教育自己。优子却一脸自豪地说，因为自己是长女，她来帮妹妹们承担这个家的责任，让妹妹们带着自己的那份梦想好好奋斗。这话让直子更加不想搭理她，因为在她心里姐姐不过就是个不敢面对自己的人。转天又到了优子去学校的时候，母亲买了糕点让带去给同学和老师。优子一提圆口老师爱吃这个的时候，外婆差点又跌倒，毕竟在外婆心里认为孙女儿好像喜欢这个老师。送走优子后，转天蜜子来到商会的时候，会长坐下就跟蜜子说周房现在过得不错。蜜子说自己知道店员松下惠每个月会过去收一次租，也知道他的店现在发展得很稳健。会长看蜜子谈起周房再无波澜的时候，自己也不好再说什么。这时蜜子约了几个同行也相继而来，现在女性洋装行业不仅是蜜子一人发展，也有更多的人在参与，他们也会互相交流讨论最近的流行趋势，以此来交换信息和意见。这天圆口老师突然出现在家门口，这个仓促的拜访让外婆最是吃惊，她开始幻想优子是不是要跟这个老师结婚了。外婆绝对是瞎想世界的王者。圆口老师晚上在吃饭的时候讲解了自己很多理念以后，蜜子终于明白自己的女儿为什么崇拜这个老师了。外婆听完也不再胡思乱想了。而这个老师的才华其实还吸引着一个人，那就是直子。这晚大家畅谈到很晚，老师自然也留宿在家中。就在蜜子准备睡下时，突然听见隔壁一声惊叫，蜜子打开房门就看见老师对眼前的画不由得赞叹，蜜子也就告诉老师这是自己二女儿的画。这时直子走了进来，蜜子看出了老师对直子的欣赏就赶紧离开了。这夜老师看了很多直子的作品，就那样跟他聊画聊到天亮。第二天老师帮忙修补墙体时，直子一直站在老师身后望着。这一家还会发生怎样的故事呢？三姐妹的时尚设计师之路又是如何开始的？就让我们下一期再揭晓吧。喜欢的别忘了点赞、订阅和分享哦。青山不改，绿水长流，咱们后会有期。